因为响起唤起许多人的记忆。Let's talk in English, 10 minutes every day.空中英语是许多人学英文的教材之一，而创办人彭蒙慧老师被誉为台湾英语教母，上个月离世，享耆寿98岁。20号上午，彭蒙慧创办的许多单位一同举办纪念音乐会，前总统蔡英文还有副总统萧美琴都有到场。彭蒙慧老师曾说，他要将所有的一切全部捐出，其实他已经将他的一生都奉献给台湾。他用心地认识这块土地，爱这里的人们，更不吝将自己所拥有的分享给更多的人。彭蒙慧老师1926年出生在美国西雅图，从小立志就要到亚洲传福音。1951年辗转来到花莲，但发现台湾人语言不通，决定开始推广英语教育。在1962年陆续推出空中英语教室、大家说英语、彭蒙慧英语。隔年又创办天韵合唱团，一生都在推广英语教育，关怀偏乡，也让世界看见台湾。彭老师认定自己是台湾人，他曾经说：“心在哪里，家就哪里。”我的心在这儿，台湾就是我的家。这句话让我非常的感动。纪念音乐会上，两名前总统致辞感谢，副总统萧美琴也代表总统赖清德出席颁赠褒扬令，感谢彭蒙慧老师对社会的付出。虽然他已经不在世上，但他的影响与贡献都是无可取代的。 TVBS 新闻林一杰、蓝婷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